可以跟你们借洗手间吗？没有问题，我们走吧。我该不该跟他说漏尿其实是可以改善的呢？现在有很多方法，我可以叫他做骨盆底肌训练、阴道电波、雷射、微痛，甚至太严重的话手术都可以让他不漏。还有要再瘦一点，不过这样讲他可能会尴尬，危险的鸡婆，还是算了。谢谢。你的布垫要不要多备几个？